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，又到了周报时间，我们来看一下8月12到8月18这一周星象如何呢？三王星里面的天王星开始停滞了。天王星停滞，我们一定会非常有感觉哦，因为天王星是一个特立独行的星，所以这个世界这个社会又要开始发生一些不按牌理出牌的怪事、怪胎、怪财或怪现象，而且天王星有颠覆的一个状况。天王星又在金牛座，所以我们可能会看到价值观很奇特的人，他们来散播，他们觉得这样才对，这样才好。有时候你也觉得，哎，他不无道理。所以其实它是一个来打破我们固有思维的一个重要时刻。那这次的天王星停滞呢，它是在26度到27度之间。所以如果你的星盘25度到28度有星的人，你就会感应到这颗天王星在你身上的威力哦。而且它也会对我们的身体造成影响。所以各位也可以自我反省一下，就是哪里不太舒服，或者是某一种养生法有没有用呢？没有用，你可能很想来一点新的，很想突发奇想，很想试一点以前没试过的，这都是天王星停滞的影响哦，值得观察哦。再来呢，就是8月14星期三啊，火星跟木星在双子座合相了。首先当然它合相在16度，所以15到17度有星的人呢，你会是火木合相放大，带来幸运，带来爆红爆冲机会的人种啊。所以如果它是爆红爆冲在你的感情上，哇，那你感情机会一定很大。如果是在土象宫位工作上，那钱财或者是工作方面呢，搞不好有新机会突然的降临。那这股能量啊，一定也不是突然的，是跟你过去的累积有关系。所以14到17度有星的人不妨注意一下哦。那再来就是礼拜四8月15号水星会逆回到狮子座。礼拜四之前是逆在处女，然后现在要逆回狮子了。还记得我们七月份水星在狮子座吗？我也要你们观察一下啊，你们在自己的恋情表现方面、才华表现方面有没有自我展现？这次的逆回去，不妨把我们原先有的经验拿出来再省思一番哦。那更重要的是，现在是在水逆期间嘛，又是水逆跨宫，所以多多少少沟通不良啦，一些误会纠纷也会多一点。然后我们大家又很容易不耐烦啊，很容易觉得，哎，你是不是看我没有？这种冲突也要小心发生哦。好，我们来看对个别星座影响又是如何呢？双子星座的朋友，其实以事业工作上来说，你有点固步自封。其实很多问题都是你去想出来，跟你去制造出来，但也许事情没有那么严重，你把它想得太严重，那当然你就用那种能量场把自己给封锁起来，看不到正能量，这个就不太好了。那以感情上来说呢，是想要修正吧，所以你比较容易看到事情的缺点，对方的优点你反而觉得没什么好说的，这样是不对的哟。天秤星座的朋友，最近的能量场对你来说是不是比较虚无缥缈？比如说提案的人提案的都不够实际，或者是比较风花雪月，以你理性分析来说都不可行，所以最近就有一种跟周遭格格不入之感。那没关系，我觉得就让自己的能量持平一下，不需要在这个时候多要求什么，时候未到。那以感情上来说呢，你其实蛮桃花的哦，就是桃花很多，但你都看不上眼，也许你心目中有你的高标准吧。天蝎星座的朋友，以事业工作来说，你有你的诉求啦，但全部都抓着不放，你其实也应付不来，但是你又很固执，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把自己累个半死的原因。要不要学着释放一下呢？否则健康会出问题哦。感情方面呢，你有点死脑筋，比如说你某一些原则、某一些想法你放不下，所以这就变成你们感情上有卡关的状况了。射手星座的朋友，以事业感情上来说，哎，最近外在的状况挺多的啊，比如说你的合作对象变数很大，朝令夕改，所以你就一直在走应付的路线，或者是弥补的路线等等，那真的就是状况不在你的掌握之内，比较辛苦。那以感情上来说呢，最近是有那么一点过度劳累了，比如说付出了那么多，得到了什么呢？对方是否懂你，是否理解你呢？最近你会陷入这种有点严重的深思当中哦，希望你有思考出一个好的结果。
巨蟹星座的朋友，以事业工作上来说，最近你是 key man， 你是很需要整合，因为这一群人里面有某部分的人是不能沟通的，很需要靠你来听懂他们各自在说什么，所以你就变成一个润滑剂的功能，辛苦你了啦。那以感情上来说呢，我觉得有海外运哦，所以如果是外国人，或者是他是跟你不同文化、不同宗教背景，说不定反而更有吸引力。处女星座的朋友，最近在做事情的时候，你会比较想要看长远，或者是有一些不敢躁进，更加小心翼翼的感觉，那这当然就会让进度有点停滞，或你自己动作不敢太大。那没关系，这段时间这个很正常啊，因为毕竟水星也正在移动当中。感情方面呢，你最近可能会对于你们对长远规划意见有不合的地方很介意，所以这个部分可以拿出来讨论，那是会讨论的久一点啊，可能另外一半也会嫌你有点烦吧。水瓶星座的朋友，这一周要特别小心哦，有些东西成就过关了，不成很可能就关掉，这一条路线就关掉，所以现在是一个关键时刻。那在感情上来说呢，其实我觉得这一周很适合比如说挽回，或者是做一个比较深度的沟通，让你们的关系步入新的阶段，比较适合做这种重要一点的事。双鱼星座的朋友，其实在这一周你很适合做帮手，或者是执行层面的事情，多过于去指挥，或多过于自己主事。那在感情上来说呢，如果你想增加感情运，你展现工作能力或赚钱的一些强项，或者是你对事情很务实的分析，这都使得你非常有魅力哦。牡羊星座的朋友，其实在事业工作上最近有翻篇，或者是有重新再起的这种情况啊，不管是外在的环境或你自己内在的企图，都有这种情形。对，你已经放下过去了，我也很替你开心哦。所以反而用一种全新态度、全新姿态来追求是更好的。以感情上来说呢，倒是有再续前缘的机会，如果你想要的话。金牛星座的朋友，这一周第一个工作上很适合合作，合作你会有惊喜，觉得对方是真的让你如虎添翼啊，更加的棒，然后也很能沟通。那如果以感情上来说也蛮好的，两情相悦或者是甜蜜蜜的感觉，让别人很羡慕。狮子星座的朋友在事业工作上有贵人运，不过贵人蛮啰嗦的，会耳提面命啦，啰里吧嗦的，可是他是为你好。那以感情上来说，你喜欢走教育人、帮助人，或者是耳提面命的这种路线，这太像老妈子了，这样不太好。摩羯星座的朋友，最近有点像七龙珠，你已经聚集到了哦，所以最近做事情就是蛮顺风顺水的，或你需要什么样的人，你会发现你周遭都已经准备好了，所以只要能够放下身段找别人问一下，然后能不能帮忙，我觉得成事的机会很有希望。那以感情上来说呢，是不是有点老夫老妻，或者是你身上散发出一种太老成的气息，所以有点欠缺惊喜啦。